追车。我们特警队员每个人都有各自的专项专长。全国公安民警十月大练兵，经常出血，浑身就是青一块紫一块的。平时多流汗，战时少流血，用生命与忠诚保四方平安。对于打击犯罪，保护自己，更好的为群众服务是非常必要的。用事实说话，焦点访谈。10月15号下午，全国公安民警大练兵汇报演练在北京某训练基地举行。公安民警以饱满的政治热情和精湛的技战术水平，展示了今年年初以来开始的全国公安民警大练兵的成果。10月15日下午，来自全国各地公安机关的31支演练队伍、4000多名参演队员，代表全国170多万公安民警，在北京某训练基地进行了精湛的队列方阵和技战术表演。民警们以过人的技术和昂扬的精神状态，向党和国家领导人展现了全国公安大练兵的丰硕成果。这次全国公安民警开展的大练兵活动，是从今年年初开始，公安部党委专门召开了会议进行了部署，然后各级公安机关层层进行了动员，广大公安民警结合工作实践，认真开展了练兵活动。在这次大练兵中，全国各地的公安民警都根据每个人不同工作岗位的特点，有针对性的进行了岗位练兵。济南市天桥区公安分局新城派出所的民警，除了基本的技战术以外，就着重加强了体能训练。我当时着重就是从跑步开始的，从跑步开始的，因为跑步的时间啊、场地啊不是很受限制，所以说我就从这最基础的开始练起。有时呢是早上，有时呢也是就是下午，比如下午下班以后，我就经常跑步。自己感觉效果怎么样？效果很明显，很明显。自身的体能素质有很大的提高。经过半年多每天坚持不懈的锻炼，王永刚由原来跑个400米就气喘吁吁，逐渐变成每天一口气能跑到3-4公里。今年8月的一天，他和几名干警奉命去搜捕一名嫌疑犯，没想到他这几个月来练就的功夫就派上了用场。追到歹徒有1000多米吧，歹徒就突然就是跌倒了，跌倒在地，然后我就过去把他制服了。他就回头说：“警察大哥，你就别追了，我已经跑不动了，我也不会再跑了。”然后呢就是开始不停在地上哇哇的大吐。这你当时你没事儿？对，我他已经不行了。对，我一点事都没有，就是过往的群众啊都感觉到很新奇，警察这么能跑呢？当前这个各类犯罪活动啊，影响社会稳定和社会治安的因素呢越来越复杂，所以公安民警在这个日常工作当中经常会遇到各种意想不到的问题和困难啊。为此呢，我们民警也付出了血的代价，是吧？我们每年大约有400到500名公安民警牺牲，每年有7000-8000人负伤。正像有的同志讲的，可以说是天天有牺牲，时时有流血。当然，这里边有社会治安形势复杂，是吧？犯罪分子狡猾、凶残的一面，也有我们的技术战术还不适应形势的要求这样一个方面，是吧？所以我们感到通过练兵提高战术水平，提高业务知识和实战的技能啊，以及民警个人的体能是非常重要的。在全国公安大练兵汇报演练中，有一项演练的项目是围歼案犯营救人质战术科目。我们看到这些身手矫健的北京市公安局刑侦总队特警支队的民警们，以过人的技战术水平干净利落地完成了演练。那么他们娴熟的技战术究竟是怎么练出来的呢？平时训练当中很苦吗？对，平时训练很苦，然后经常的受伤。那你身上有伤吗？有，这些都是那个新伤刚好，就是定上了，但是一脱又坏了。每一个人都会这样。对，只有平时训练
多受苦，还有在站的时候实际行动中才能少流血少牺牲。平时多流汗，战时才能少流血，特警队员们就是以这样的精神练就了一身过硬的本领。这其中作为全队唯一的女队员的田海芳则比男队员们付出了更多的汗水和泪水。我发现在你们这支队伍当中啊，只有你一个女警是吧？是的。那你是不是平时训练当中要跟男警一样吗？是的，也许比他们更要大，尤其在那个在做那刚才那个战术匍匐前进那个卧倒那个姿势的时候，我觉得我的动作就是始终跟不像男同志那样干净利索。其实我是在训练，就是我记得一个夏天的时候，在一个训练的时候，大家都休息了，我就一遍接一遍的做，一遍接一遍做，最后胳膊也磨出了伤，膝关节全都青了紫了，最后我觉得我能干上了。在经历了常人难以忍受的训练以后，特警队员们每个人都练出了一套自己的绝活。我们特警队员每个人都有各自的专项专长，我最主要的负责就是这近距离的射击这块。基本上就是我们基本上到出枪到射击，基本上就一秒钟时间。正因为有了这样看家的本领，北京市刑侦总队特警支队的民警们才能在一次次的战斗中屡建奇功。今年8月5日，经过大练功后如虎添翼的特警队员们就又成功的拿下了一起入室抢劫伤人的恶性案件。今年的8月5号早上9:10左右，我们接这个总队值班室通知，发生一个案件。于是在得到命令以后，特警队员们以最快的速度来到了现场。按照你们这个训练，你们是不是应该有一些预案？放在那天呢，在咱们中心现场里呢，几乎就是咱们特警的同志然后处置这个现场。根据预案呢，我们分成了两个组，一个是咱们从正门的突击组，第二个呢是安排狙击手，然后利用谈判这个破裂的情况下呢，对犯罪嫌疑人形成有效的打击。那么可以说到这种时候，你们平时的训练也就是说派上用场了。对，因为前期我介绍过，我们的训练呢，从射击、从驾驶、从各个方面都有一个特别严格的要求，而且是也是根据咱们结合这次咱们的大练兵呢，我们对我们的训练标准呢有了一个更高的标准，更高的提高。这个通州805这个案子呢，正好是大练兵期间对我们实战工作的一个非常有效的成果检验。于是在迅速弄清屋子里有一名犯罪嫌疑人和一名被劫持的服务员以后，特警队员们马上制定了两面夹攻的作战方案。在第一个这个位置有一名队员，这儿有一名队员，其余的队员在这个走廊这个位置呈梯形排开。你们当时几个人的话是不是都已经按照原来的计划做好准备？对，根据预案，我们突击组行动时间以窗外狙击手对犯罪嫌疑人进行射击，枪声为信号，我们突击组进行突入。当时这个窗户就是犯罪嫌疑人的窗户外侧，可以说看这个现场的这个射击条件特别的不好，是为双层玻璃，而且还拉着窗帘，通过这个雨水的冲刷呢，这个窗户比较脏，而且也反光。再一个呢，就是它这个铁护栏安装的不利于狙击手呢抵近进行有效的射击。可就是这样困难的条件也没有难倒特警队员们，利用平时刻苦练就的本领，特警队员们抓住转瞬即逝的弹机，准确击伤犯罪嫌疑人，保护了人民生命财产的安全。所以说呢，通过平时的训练，特别是通过咱们这次大练兵的训练，我们特警呢增强了这个射击方面的一些专业训练，比如说在复杂条件下的，在这个恶劣气候的条件下的进行一些实弹射击，没有这个训练好的这个严格，没有训练好的残酷性，就达不到今天咱们成功的这个一方面。从全国公安机关大练兵的实践看，这次参与的范围是最广的，从领导到每一个民警啊，都投入到练兵活动当中啊。我们根据不同岗位啊所应具备的基本知识、基本技能，分别提出了不同的要求。大家通过训练，可以说政治水平、业务知识水平和身体技能都有了不同程度的提高。在打击犯罪啊、维护社会稳定方面啊，工作的水平有了提高啊，群众的满意率也有了不同程度的上升。